好，天气多变化，我们来看到是美国加州最近接受到的是冬季暴风的侵袭。美国加州冬季风暴来袭，带来前所未有的降雪。当地34年来首次发布暴风雪警报，暴风雪引发山崩，大量的土石崩落到高速公路上。部分高山地区降雪量接近2公尺，海拔高的大熊湖降下鹅毛般的大雪，当地人几乎都没有见过这样的景象。美国记者拍下才经过1晚，大雪将一辆辆车子给掩埋，变成一座座小雪堆，想要开车得拿着铲子将冰封的车门慢慢的撬开。Tire went flat, and then we had to change them, but we had to leave the car elsewhere yesterday. No, this morning when we figured it was flat.It was drama. 还有人因为马路被大雪冰封，好几天都出不了家。不光是大雪，也有地方连日来降下大雨，暴雨引发的洪水淹没公路，困住了许多车子，甚至有车辆快要灭顶。驾驶爬上车顶打电话求援。经过连日来的强风暴雨，多地出现大面积停电。根据统计，已经有超过21万户停电。而在堪萨斯州，则出现巨大的龙卷风，还时不时伴随着闪电，场面惊人。记者综合报道。美国总统拜登在接受美国 ABC 专访时，他明确的表态，他要竞选连任。他认为年纪不是最大的问题。而拜登政府的国安高层，从国务卿布林肯到国安顾问苏利文，接连公开警告跟强调，尽管目前没有证据，但北京政府正考虑提供致命性援助给俄罗斯。美国中情局长也针对了台海问题表示，中情局不认为习近平已做出是否侵略台湾决定。显然，拜登在计划连任的这个时间点，认为中美竞争还是相当大的议题。俄乌战争打了1年，哈尔科夫依旧是两军交战重点，而美国和北约的武器持续军援乌克兰。基辅市长弟弟世界拳王克利琴科开心试驾德国豹式坦克，而西方在不断军援乌克兰之际，公开放话表示中国大陆将会提供致命性援助给俄罗斯，但拜登在公开谈话当中表示没有证据。尽管拜登说没有证据，但是美国国安顾问苏利文随后接受多家美国主流媒体专访，又再度强调，尽管没有证据，北京还是有可能会军援莫斯科，而且要付出严重代价。We have at this point not seen them take the step of providing weapons to Russia for purposes of the war in Ukraine. We are watching closely. 苏利文更表示，美国还是希望可以跟中方的高层来对话，并非所有沟通管道都被切断。同时，预期拜登将会跟大陆国家主席习近平不久之后会进行对话，但是目前还没有相关规划。President Biden has said previously, we're not just making direct threats, we're just laying out both the stakes and the consequences, how things would unfold, and we are doing that clearly and specifically behind closed doors. 至于大陆会不会入侵台湾，同样也成为美国华府官员抛出的议题。And I'll say it again today: is I don't see an imminent attack by China on Taiwan. 美国中情局局长伯恩斯接受 CBS 专访时说，中情局不认为习近平已经做出是否侵略台湾的决定，而拜登政府除了聚焦俄乌战事，还有台海、南海也是中美聚焦所在。American aircraft, this is the PLA Air Force. You are approaching Chinese airspace. Keep a safe distance, or you'll be intercepted. 大陆歼11遭遇到美国海神巡逻机的过程，经由美国媒体报道显示出南海气氛紧张。美国防长奥斯汀就公开表示，希望和大陆防长魏凤和通话，但是大陆媒体人胡锡进则表示，解放军军方行动透过 CNN 报道显示出南海的9段线不是白白画出来的。记者综合报道。海皇鲍鱼干贝 XO 酱里面有严选新鲜的顶级海鲜跟秘制的独家配方，还有富含胶原蛋白，还有粘多糖、低脂肪的高蛋白，肉质鲜嫩 ，EPA 跟 DHA 的含量更是丰富。现在购买还有优惠哦，输入我的优惠代码 CTI74享有折扣哦。